我们节目啊到这边又接近尾声了，大家那个热情的参与，而且看到每一位歌手啊，新人有新人的表现，林志斌是吧，对不对？这个团体有团体有这个歪过来的队伍，对不对？日本的那个拉面啊，为什么跟我们台湾的面是完全味道不一样？好吃哦！有一首歌可以唱，真的啊！札幌一番寿拉面，你有神经病啊！意思就是说，札幌最好的一番就是 miso 的拉面。哎呦，还有这种味噌拉面。那现在有一个那个广告什么？ビールの回せ、ダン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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、オーオー、ワンピー。日本最流行的歌改的啦，哎，谢谢各位大家今天热情的参与，观众朋友也辛苦了。小卡起来之后，拜托拜托，来，好，我们有请易天华老师。观众到了伸展舒活筋骨的时候，准备。坐下啊！果然是通体舒畅。今天我们节目到这边告一段落，哎，谢谢各位同仁，大家热情的参与，阿里嘎多，谢谢大家 ，Thank you very much。谢谢我们董成英老师率领的帅哥美女豪华舞群，同时谢谢杨水晶老师率领的台式大乐团，哎耶！